深圳，一个年轻有活力的城市。在这座充满奋斗和创业基因的年轻都市，有一家专注新能源锂电池激光焊接设备公司——新德深圳激光设备有限公司。新德激光注册资金500万，致力于锂电池激光焊接产品的研发、生产和销售，并取得了卓越成果。2020年，我们锂电激光设备已覆盖全国各省。2021年，全自动贯穿式锂电池激光焊接 Pack 生产线已大量投入市场。新德激光焊接设备主要应用于新能源锂电池组的焊接。在锂电池激光机领域，新德激光申请了龙门外观专利技术，从而大幅面提升了焊接产能。专注锂电池转镍、防爆阀焊接、电池极耳焊、带点焊、电池极柱焊接、动力电池壳体与盖板封口焊接、大单体方壳锂电池及大聚合物动力电池模组及